欢迎来到小五故事会，今天小五带来《陈情令》现代版《爱的算计》第65集《坏家伙》。轻点，有点痛。蓝湛熙的啧啧有声的，像在荒漠行走了很久，突然遇到了甘露的样子。魏婴被他气晕了，但又舍不得推开人。蓝湛，别，好了，你该不会想整夜就这样过了吧？魏婴不满地想。兴许是感受到了某人的不满，蓝湛恋恋不舍地转移了位置，抬头含住了魏婴的小嘴。于是魏婴也尝到了自己的味道，确实是甜甜的，还有点腥味，总之让人感觉怪怪的。魏婴羞羞地想挪开嘴，蓝湛不让，大掌扣住他的后脑勺，舌头伸到他的喉咙深处，非要让他也沾上自己的味道才罢休。这个人平时挺听话的，在这方面却总是霸道的，让魏婴头疼。蓝湛长舌扫过魏婴口腔的每一个角落，直到两人的嘴里都是满满的奶香味才扯了出来，舌头转战至喉结上留恋着，大手也不闲着，灵活地穿过松紧带的裤头，一寸一寸地往里钻，直到握住了那滚烫的，一下一下地套弄着。一波波的快感让魏婴失去理智，小手扯住蓝湛的裤头就想往下拉，这样还不够，他想要的是两人最亲密的接触。魏婴，等等，这里没有，那个等到了酒店我们再，好不好？蓝湛腾出另一只手阻止他，怀孕一次就差点要了他半条命，蓝湛不敢再冒这个险，况且有两个宝宝已经足够了，他可不想整天跟宝宝争风吃醋。不好，魏婴躲开他的大掌，固执地扣住他的皮带，用力一扯。蓝湛不知道自己是真的不舍得拒绝他，还是自己也想得要命，所以半推半就之下就从了。转眼间两人都全身光溜溜的了。魏婴像是忍到了极点般，一把把蓝湛推倒，主动就坐了上去，像个小流氓似的。契合的瞬间，两人同时发出一声闷哼。一开始某人兴奋得很，可没多久就累趴在人怀里，腰又酸又软，再也不愿意动半分。蓝湛，我没力气了，你动呀。声音又娇又媚，带着情欲的嘶哑。蓝湛侧头亲了一下他汗湿的脸颊，坐了起来，扣着他的腰肢，霸道而温柔地满足怀里的人。释放的那一刻，魏婴紧抱着蓝湛的脑袋，嘴唇贴在他耳边，轻声又哄着，蓝湛，标记我，让我完完全全，只属于你一人。蓝湛闻言，轻轻拉开他的小手，浅眸对上他的眼睛，那双大眼里凝着盈盈水光，水光里的倒影是他。魏婴，你爱我吗？嗯，我爱你，我也爱你。蓝湛紧紧搂住怀里人，嘴唇探向他的后颈，那里是 Oh my God 最脆弱的地方，只要自己咬下去，这个人就彻彻底底属于自己了。蓝湛不再犹豫，对着腺体咬了下去。霎时车内檀香味和酒香味萦绕，不知过了多久，喘气声渐停，蓝湛把天窗微微打开了点，一股冷风灌了进来。累瘫在他怀里的魏婴忍不住瑟缩了一下，蓝湛抓过外套把他包住，紧紧地搂在怀里，下巴抵在人头顶上，静静地感受此刻的安宁和美好。第二天魏婴是被一团毛茸茸的东西挠醒的，他迷迷糊中用手挥了一下，没过一会又被挠了一下。蓝湛，蓝湛，某人开始不耐烦了，眼睛都没睁开，嘴里就叫嚷嚷着人帮忙。刚在厨房忙完出来的蓝湛听到楼上有声音，三两步就跑了上来，一打开开着门缝的房门，就看到一人一猫在床上，某人费力地扯着棉被盖过自己的头顶，而核桃则故意跟他作对班，使劲用他的爪子把被子扒下来，看样子他很喜欢这个游戏。蓝湛哑然失笑，却又心疼人，走过去趴在床上，把顽皮的猫拉开，不理会他的扑腾，死死地用手掌扣住。核桃，乖，别吵，爸比睡觉。喵，核桃张着他那双晶亮的眼睛，无辜地望着蓝湛，似乎很不满意蓝湛打断了他和爸比的重聚时刻。等会爸比醒了再陪你玩。蓝湛抚了抚他的头顶，语气温柔的要命，
这是他送给魏婴的定情礼物。魏婴不在的时候，是他陪在身边，所以蓝湛完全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般。最后，魏婴是被自己的醋味熏醒的。在他的记忆里，蓝湛只对自己这么温柔过，哪怕是刚出生的宝宝，都没有这待遇。是谁？魏婴棉被一掀，红扑扑的小脸出现在一猫一人的眼前，三双大眼同时正愣了一下。核桃，娘，核桃挣开爸爸的禁锢，扑进爸比的怀里，小脑袋拱进魏婴的怀里，不停地细细叫着撒娇。魏婴本来就只穿着件薄薄的睡衣，领口又低，蓝湛一瞬间就想起了昨晚在车里的场景，脸迅速就热了起来，浅眸死死地盯着他怀里的小东西，那地方是你能拱的吗？这下该轮到蓝二公子开始吃醋了。核桃，真的是你？呵呵，你还记得我呢？魏婴双手撑住核桃的前腿窝，把他提起来，左右摇晃着，脸还凑过去亲了他一下，丝毫没感觉到房间内的酸味越来越浓了，还有某人铁青着的脸。蓝湛，蓝湛，魏婴和核桃玩得欢快，光顾着喊人，也不正眼看人一眼，叫了几声见没人应，才抬头望了一眼，蓝总此刻正扁着嘴，生无可恋地盯着他手里的核桃，一副要把孩子送走的意味。魏婴下意识就是把核桃藏在自己身后，浅眸才慢慢对上那双狡黠的锐凤眼。哼，蓝湛轻哼一声，想转身走人，楼下还煲着汤呢。哎呀，蓝湛呀，疼疼。魏婴抚着自己的腰，鬼哭狼嚎起来，不知有几分是真实，几分是矫情，但不管是什么，蓝总都照单全收，任由人挂在自己身上，去浴室刷牙，去厨房炒菜，最后坐在餐厅里贴心的侍候人吃好喝好。别墅的花园有个秋千，是以前蓝湛特意亲手为魏婴搭的，午饭后两人坐在上面无限惬意，午后的阳光也暖暖的，如果不是核桃一直跑来捣乱的话，一切就完美了。蓝湛，让他待在这里吧。在蓝湛第 N 次把他赶走，他又跑回魏婴怀里时，魏婴笑不可以，终于开口为苦命的大闺女求情了。知道有人保护自己，核桃也嚣张了，冲着蓝湛惹了一声，一副示威的讨打样。哈哈 哈, 哈，魏婴真被他打败了，笑倒在蓝湛怀里。蓝湛顺势一搂，朝着核桃挑了挑眉，看什么看，我的。蓝湛，我们回来这边了，有没有？魏婴后知后觉，才想起两人突然失踪，没跟黄额娘报备。我一早就跟妈说了。哦，那就好。魏婴拍了拍胸膛。那你是怎么说的？我就说我和你昨晚回来别墅这边了。然后呢？你老妈的性格不追究原因没道理啊。她说好，让我们不用担心宝宝，想待多久就待多久。这下魏婴总算是明白了，以后闯了祸，别自己招供，让蓝湛去背锅准没错。